中央卫视都开始影响嘅，还有桃园呢，一个莲花哦，桃园观音嘅莲花季，今年会盘第16年呢。今年呢，咪认真水唔啦，一提白嘅莲花季出批非常好，大家都在讨论一个问题。观音天龙飞讲，无论用呢，今年天朝会盘，因为我先调查莲阳夫区，也河坝水乡用嚟行嘅，尽量偷来本莲农使用，希望六月的莲花季莲花如实的开呀闹闹。莲农大家看起来都硬结结的，现在莲花季两年代就要开始的。不过欠水问题还是很严重，准备很久，大家就会等当年的花季开幕，希望农夫唔好停盘，家头会自家潜水员尽量去潜河坝水来用。有的河坝水系讲，因为水源没有问题哈，强力，还就还没想办法把它抽上来用啊。饮用野溪的部分。来灌溉这个莲花田，那让这个莲花呢用野溪的部分来灌溉，并不影响水库的供水。观音农夫讲，莲农的心情家头都了解，自家潜水员的部分对观音来讲应该没问题，家头会尽量来听书，后本法规做得走时间来进行。那我们今年因为遇到缺水停灌的问题哈，不过因为我们那个莲花季的会场那边哈，然后我们的主要莲花田的部分，其实得天独厚，它那边是可以吃到溪水的部分哈。那如果说真的在整个石门水库停灌的时候，我们还是可以用溪水来让我们的莲花长得非常的漂亮茂盛。农夫讲，除水源的问题而解决，按当年来年生年来参观的人渐来渐少，故所未有将的附近的观光农场向下来讨论。希望用合作方式向下那多年来，财困化每组的都一条公众喜欢附近的生意来带动观音景致。大家新闻论坛，桃园报道。